我一堆东西全部都 HDMI 的。对啊，那就囧了。以前还好，现在全部都要。我的 Apple TV 从第3代从一开始一出来，然后到我昨天再把它装上去，从最新的已经变到已经都退死了。对啊，现在都第4代了。对。